大家好，我是华哥哈。有粉丝要选个奶油的，哎，上次咱拿的那个牛，那个我看那帅哥又抱了一个牛过来了，来，我们过去瞧一下啥情况。来 ，nice。喂，帅哥，哎呀，你又来了？哎呦，又是你？又是我？你又抱了一个来了？上回俺送了两个。送了两个。我下个月就红了，红你了，还不值钱，不值钱，明明有人玩，用你不值钱。哎呦，没，哪红你了？你看别人，你看都没人要，上一次我给你买了一个。问别人了，哎呦，你问别人，怎么了？不被忽悠，我不忽悠。哎呦，哎呀，马哥，细灵，哎呦，还去了，你看吗？哟，这个冰的漂亮。你不是，你那好人呗，人家都送你俩呀，我对，送了一对，送了一对。哎呀，你那好的，哎呦，这个比心大，你这个多少钱？俺忽悠你，低于3000不能卖。哎呦，就低于3000不能卖了。哎呦，下回我那个三四千，最后你1000多我送走了。哎呀，没忽悠你，那够不值，知道吧？你这个一跟上回样，你一天把卖给我吧。别的，这个多啊，得3000以上。哎呀，你这还得3000以上了，你这古老的，你看不出这有问题。比他俊多了，你看不见啊？你也知道俊没是？你知道这是发牛呗？哎，绝对是。哦，专门百度去了。专门百度喂你了。有没有营养的？哎呦，这你看这个。那发牛该有味吧呗？没有呀！哦，要，哎呦呦，哎呦，卖了一个，给我这有长见识了啊！你卖啊，长见识了！你这个人是卖的？卖，多少钱卖？我给你，你。哎呦，你看，这白菜我都卖便宜了。那个够卖便宜了！哎呀，你少一分不给你了。2000，我这给你2000行吗？2000不给。哎呦，卖也没有，你看。你就喂了这两锅牛，不能喂了。我也没乱给你家上回，我没唬你。那个狗上次它确实那个狗品相差，知道吧？我看它差不多。你看你不懂，所以你不懂呀。那个咱良心说，你还给我。哎呦，那这次我多给你的。不要媳妇回来，你别买着。你别，这个我多给你的，行吗？给你2000热。不要。啊？哎呀，你不卖，你看你溜一圈，你在这惹啥？就是一个卖了，你家里不用养了。2000热行吗？3000，哎呦，3000，我看尾巴值呗。哎呦，这是哪个狗人给你指的地儿？指的啊？这个别行。哎呦，你这指的好恼了。哎呦，哎呦，一点三毛没有。一点三毛没有，指的好恼了。哎呦，这一次。哎呦，你再让一点行不？啊？哎呦，这一次谁给你说的这个价格呀？哎呀，啊？我了，我坚决不卖给你，不卖。哎呦！不卖。哎呦！不是你溜了一圈，又给3000了没？哦，我家是溜了。啊？有3000你没卖啊？我太难了。你让吧，你让来，我都给你拿走了，行吗？你还上一次我，哎，上一次卖你一个了，你再卖给我都完了吧？你再让一点。你忽悠了？没有，我还忽悠。别俩这个4000，你花个3000。哎呀，哪忽悠你？没有。我发现你我忽悠。没有，你便宜点给我行吗？你再让一点我。让一包烟。你让吧，我不乱给你这个。你看上回你那个狗不要，它不值，这个狗值。我给你2600，咋样？2600。2800吧，2800。哎，你这孩，你天天上班，一个月拿几万块钱的工资，你又不差这点钱？弄热了，我这啊，年纪热了。我这2800给你，2600行吗？2800。哎呦，你看，2800啊，还给你。哎呦，这个狗比上回多花1000块钱。行了啊，2800。哎呦，那哎呦，来我看，哎呦，那行，给你拿走吧。你看你，哎，那你上次要再忽悠我，我再找你。你下回有了给我来找我行吗？啊，来给我送走，来送了掏钱不行，来。漂亮哈，拿下！漂亮，你赶紧拿下，走。